各位观众朋友好，我们才关心今天的天气。那么今天持续是比较晴朗炎热的天气哦，而且预计像这样子比较稳定而且相当炎热的天气还会持续好几天呢，提醒大家要多注意这个防晒，要多补充水分。那么为什么天气会这么热？最主要就是第一个，我们台湾受到高气压边缘的影响，这个地方都是吹西南风，我们台湾附近都是吹比较明显的这个西南风，西南风就是把南方比较温暖的空气给带上来，那么比较热的地方就是在我们的背风侧，像是北部跟东半部地区，因为有这个背风沉降的作用，这个气流啊越过我们中央山脉之后，在我们北部跟东半部地区还有一个沉降的作用，所以感受起来啊，在我们北部跟东半部会特别的这个闷热。那么锋面的位置持续在比较偏北的这个地方，对我们台湾没有什么影响。那么预计未来几天，我们台湾都会持续在高气压的笼罩之下，云量偏少，那么比较偏热的这样子的天气啊。那么也不是说不会下雨，会下雨的这个时间大概都是在中午过后啊，山区比较容易有局部的午后热对流发展啊，所以呢，预计啊，这个端午节的四天连续假期的天气也都是相当的炎热稳定。我们来看一下北部的温度趋势，在未来的一个礼拜的话，可能啊这个中午高温都有35到37度左右，甚至在我们今天的话，台北啊是最热的，有38度。那么预计未来几天提醒大家，都还是要持续注意像这么闷热的这个天气。那么南部也是很热哦，这个低温大概28度，中午高温也都普遍有大概32到34、35度哦。所以这几天啊，最重要的要特别注意就是比较闷热的这个天气。至于下雨的地方啊，原则上啊，其实这个下雨的几率并不是很大，大概都是在山区有一些局部零星的午后热对流发展起来的这个机会啊。所以呢，这么炎热的天气，大家如果说想要去这个山上，尤其这个溪边去这个溪水避暑的话，要特别注意午后热对流。如果看到这个溪水涨起来，然后都要特别注意安全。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晚上各地的天气，大致上都还是稳定，空气品质相当的不错，大家可以好好的来这个把握。那么预计明天也会是类似的天气啊，都可以看到阳光，那么空气品质都是这个绿灯啊。不过还是要提醒大家，中午前后这个光化反应会比较明显，可能臭氧浓度会稍微有点偏高，不过目前看起来应该还没有到这个超标的等级啊。所以呢啊，无论天气空气品质都不错，大家可以好好的来把握。那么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天气是持续晴朗稳定啊，但是很炎热，北部跟东部最闷热都还是有36度以上，甚至有达到37、38度，提醒大家要多补充水分以及注意防晒。另外就是山区可能会有局部的午后雷阵雨。